萝卜，来福来福。俗话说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药方。萝卜味甜脆嫩汁多，人们认为其效用不亚于人参，故有食月萝卜赛人参之说。关于它的由来，流传着这么一则故事。话说很久以前，潍县有个叫罗芳的人，在县城里开了家小饭馆，因为饭菜可口，加上经营有加，生意也算红火。这天，罗芳进山采购野味时，不慎迷了路，误打误撞地来到了一处茅草屋。这屋里住着一个老头和一个少年，少年做了晚饭来招待罗芳。饭一入口，罗芳就吃了一惊，虽然是普通的饭菜，可却有一种说不出的香。罗芳下山时，老人让少年随他下山历练，罗芳便收留他在饭馆里打工，给他取名叫来福。来福腿脚勤快，烧菜更是一绝，小饭馆生意更加红火了。这年冬天，城里很多人忽然病了起来，而且传染得非常快，大夫们都束手无策。来福找到罗芳，端出满满一碗绿色的液体，对他说：“这是解药，你把它投进水井里，让大家喝了就能解除瘟疫。”罗芳来不及多想，马上照办，疫情终于得到了控制。可来福却不知所踪。罗芳回来后，在自家后院地里发现了一张黄纸，上面写道：“老板，我本名叫来福，是精怪一族，来到人间是为经历天劫，此番瘟疫便是结束。天劫过后，我也要回去了。我的本身带不走了，就留给你做个纪念吧。”罗芳发现旁边有一只胳膊粗的绿色的像人参一样的东西，他为了纪念来福，就把这个东西叫做来福，也就是我们现在所说的萝卜。萝卜又名来福，性味甘辛平，归肺脾经，具有下气消食、除痰润肺、解毒生津、和中止渴、利大小便等功效。另外，萝卜能化气消滞，具有解除素食不化之功，但它也有解滋补药品的副作用，大伙儿可要注意喽。